那第二个问题，老师要问的就是在这个故事当中呢，有许多抽象的名词，抽象的名词也都是有规则可循的。基本上就是，如果是 动词，那么抽象的名词就变成 bug；如果是 mag 动词，抽象的名词就是 pug， 然后后面还要重叠第一个音节的 cv。我们现在看这些个例子。Dumiretso, pagdiretso. Tumagal, pagtagal. Sundin, pagsunod. Ipakilala, pagkilala. Hugasan, paghuhugas. Tingnan, pagtingin. Bigyan, pagbibigay. Maghugas, paghuhugas. Pag-usapan, pag-uusap. Kumain, pagkain. Humawak, paghawak. Gumamit, paggamit. Suminga, pagsinga. Umubo, pag-ubo. Bumahin, pagbahin. Kumonsulta, pagkonsulta. Basain, pagbasa. Lagyan, paglagay. Kuskusin, pagkukuskos. Banlawan, pagbabanlaw. Tuyuin, pagtuyo. Patayin, pagpatay. Sundin, pagsunod. 所以你看，这个规则完全是照着规则走的，因此我们一定要学会它的对应方式。最后一个问题呢，就是我们可不可以看出这个故事里面的一些个认知的原则？譬如说，这个报道的走向，一开始是要介绍疫情当做背景，接着呢，介绍手的各个部分，因为主要是要洗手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讲到洗手的时机跟洗手的方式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因为手是我们这整个故事的焦点，所以在很多的时候呢，是用被动的语态，无论是受试者焦点、处所焦点跟工具焦点，它都是集中在说手这件事情要怎么样被处理、被清洗啊。所以它用很多的祈使句来表达，用原形的动词来表达好好洗手。那当然，因为这是一个有关于洗手的步骤、方式、时间，因此一定有许多的这个连接词，什么之前、之后、首先、第一、第二，一定有很多这样子的连接词，帮助我们理解，让我们能够注意到下面要说的是什么，才能够跟着它的步骤走过去。最后呢，你发现他介绍手的时候，他从手心开始，最离我们最近的。然后呢，再进入手背，对不对？接着呢，他还会讲到除了手心讲到手背，他还会从手掌向上，对不对？手掌向上，然后再从手掌向下，所以它是有一定的先后次序来表达手对我们而言它的重要性，跟我们的最接近的这个最贴切的部分，由近到远这样的原则。好。最后我们来看看，在这个故事里面也是一样有很多的词汇，也是用词根的方式来跟大家一一的介绍。Kamay, Daliri, hugas, usap, bigay, sunod, konsulta, bago, tapos, gamit, singa, ubo, bahing, tama, una, lagay, kuskus, tuyo, patay, hakbang, gripo.